嗨，大家好，今天是2021年的8月12号。在青岛，相信最近一段时间大家都会发现街头的梭子蟹多了起来，价格那是相当的便宜。我们在某些团购群里面可以看见鲜活的梭子蟹一斤只要20到25块钱一斤。据了解，8月初南方的梭子蟹大量的上市，这给吃海鲜过日子的青岛人带来了好口福。我们可以看见凌晨4点多钟，在青岛的西海岸新区海鲜批发早市上，整筐快运过来的梭子蟹15块钱一斤。通过整筐批发后，每天有上万斤新鲜的梭子蟹流入到千家万户。据商贩们介绍，市场每天的行情都有浮动，价格的高低主要是看捕捞的数量。一般来说，周末的价格偏高，而周一到周五蟹子便宜。在青岛的早市上，梭子蟹价格主要集中在30到60块钱一斤，这个价位的梭子蟹销量最好。而50到60块钱一斤的顶盖肥梭子蟹，一般都是卖到酒店或者是附近的大排档里面，主要是针对外地消费者。卖价最多的还是集中30到50块钱一斤的蟹子，目前蟹子大概都在70%左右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梭子蟹的整体质量会越来越好。到了8月中下旬以后，蟹子会越长越结实，肉质更好。真正意义上的顶盖肥梭子蟹一般到9月底以后。现在为什么人们都喜欢买蟹子？主要是现在青岛地方还没有开海，第二就是它的价格便宜。梭子蟹算得上是季节性的海鲜，一年四季都有卖的，但是其他时间卖价都很贵，一般都是在10块钱一斤左右，只有这个时候价格实惠，20-30块钱就能买到一斤。在现场，不少市民看到这样活蹦乱跳的蟹子，都会忍不住买上两只尝尝鲜。毕竟这么美丽的价格，要不是青岛啤酒节提前闭幕，根本买不到这样便宜货。据了解，目前大部分的梭子蟹来自连云港，还有一些是来自舟山。15块钱一斤的梭子蟹是整筐批发价格，大家可千万别听差了。姐，这蟹子多少钱一斤啊？25。今天又给你通过礼数，给你拿下来了。如果个人想吃便宜的蟹子，建议大家周一到周五去早市上看一看。到了周末，人流量大，海鲜价格普遍上涨。如果人多的话，可以团购一筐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感谢您的观看，再见。